大家好，我是六度世界的六博士，我与小六子为大家主持美国故事节目，主要内容包括：一、美国的第一个火车，谁的速度最像在追猫？二、美国的第一个冰箱，谁的食物最会冷笑？三、美国的第一个滑稽节日，谁的庆祝最像在闹剧？那么，小六子可以先跟我们说说美国的第一个火车，谁的速度最像在追猫？在美国的历史上，火车的出现可谓是一个划时代的事件，让人们的出行方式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今天我们就来聊聊美国的第一个火车独立号 The Tom Thumb 以及它的速度和追猫的趣事。独立号是由工程师乔治·史蒂芬森 George Stephenson 于1829年设计的，这台小火车的速度可谓是当时的闪电。据说它的最高时速达到了惊人的当时的15英里每小时。这速度听起来像是在追一只猫，但实际上猫咪的速度可达到30英里每小时，这意味着如果你在追猫的时候，可能会被独立号甩在后头。有趣的是，这台火车的首次公开试运行中，史蒂芬森为了展示它的速度，甚至和一只猫咪进行了比赛。当然，这只是一个传说，但想象一下，火车和猫咪在铁轨上竞速的场景，真是让人忍俊不禁。猫咪可能会在火车前面优雅的跳跃，然后在最后一刻转身，让火车无奈地停下来，旁附在说：“你们这些铁皮怪物，还是别来追我了。”独立号不仅是美国第一台火车，还象征着工业革命的到来，让人们的生活方式发生了根本性的变化。随着火车的普及，城市之间的距离变得不再遥远，商业活动也因此蓬勃发展。想象一下，如果没有火车，今天的美国可能还是个猫咪追逐的小村庄，而不是一个充满活力的现代化国家。总之，虽然独立号的速度可能不及一只猫，但它却为美国的交通史写下了辉煌的一页。未来的火车速度越来越快，或许有一天，我们真的能看到火车和猫咪的速度之战。不过，还是希望猫咪能够安全的在铁轨旁边优雅的漫步，而不是成为火车的追逐对象。谢谢小六子的介绍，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美国的第一个冰箱，谁的食物最会冷笑？在美国的历史长河中，冰箱的出现无疑是一个划时代的创新。想象一下，没有冰箱的日子，食物就像一位不受欢迎的客人，总是想方设法的在你的厨房里腐烂。那么，谁是这个冷笑话的主角呢？让我们回到20世纪初，揭开美国第一个冰箱的神秘面纱。美国的第一个家用冰箱出现在1913年，由一位名叫弗雷德·沃尔夫 （Fred Wolf） 的发明家所创造。这台冰箱的设计灵感来自于当时的商业冰箱，这些冰箱通常是用来冷藏肉类和乳制品的。沃尔夫的冰箱不仅能够保持食物的新鲜，还能让家庭主妇们不再为食物变质而烦恼，这简直是对家庭主妇们的冷笑大礼包。不过，这台冰箱的诞生并不是一帆风顺。当时的消费者对于这种新奇的设备充满了怀疑，甚至有人认为冰箱会把食物变得太冷，以至于失去味道。想象一下，当时的家庭主妇们在厨房里对着冰箱说：“你这个冷冰冰的家伙，别把我的肉变成冰雕啊！”随着时间的推移，冰箱逐渐成为家庭的必需品，并且开始出现各种各样的设计和功能。到了1930年代，冰箱的普及率大幅上升，甚至出现了冰箱派对，人们会邀请朋友来家里，展示他们的冰箱里有多么丰富的食物。这时候，冰箱不再只是冷藏食物的工具，更成为了社交的象征。有趣的是，冰箱的普及也催生了一些幽默的文化现象，比如，当时的广告常常会把冰箱拟人化，让他们成为家庭的一员，甚至会说：“我不仅能冷藏食物，还能冷却你的情绪。”这样的广告语让人忍俊不禁，冰箱似乎成为了家庭里的冷笑话专家。总结来说，美国的第一个冰箱不仅改变了人们的饮食习惯，还在文化上留下了深远的影响。它让食物不再是腐烂的代名词，而是成为了家庭聚会的中心。至于谁的食物最会冷笑，那当然是冰箱里的食材们，他们在冷藏的同时，也在默默地见证着家庭的故事和笑声。谢谢小六子的介绍，那再跟我们介绍一下美国的第一个滑稽节日，谁的庆祝最像在闹剧？美国的第一个滑稽节日，非愚人节莫属。每年的4月1日，无论是社交媒体还是日常生活，大家都会使出浑身解数，来一场谁的庆祝最像在闹剧的比赛。这一天，无论是朋友之间的恶作剧，还是企业的创意广告，总是让人捧腹大笑。愚人节的起源有很多说法，其中一个最受欢迎的理论是，它源于16世纪的法国。当时，
法国国王查理九世将新年从4月1日改为1月1日，于是那些仍然在4月1日庆祝新年的人就被称为愚人。这些愚人成为了恶作剧的目标，从此愚人节的传统便流传开来。在美国，愚人节的庆祝方式可谓五花八门。比如，有一年，某知名的快餐连锁店宣称推出了一款透明汉堡，让人们在社交媒体上疯狂转发，结果却是空气汉堡的广告。这不仅让人捧腹大笑，还引发了对透明食物的无限遐想，让人不禁想问，这到底是吃还是看？还有一个经典的愚人节故事发生在1980年代的美国。当时，一家电视台报道了一则消息，声称某地区的香蕉因为基因突变变成了蓝色。结果，许多人竟然信以为真，甚至开始在超市里寻找这种蓝色香蕉。这不仅让人感到啼笑皆非，也让我们反思，在这个信息爆炸的时代，我们到底有多容易被愚弄？愚人节的魅力在于它不仅是恶作剧的舞台，更是人们创意和幽默感的展现。无论是小朋友的简单恶作剧，还是大企业的精心策划，这一天都让我们暂时抛开生活的烦恼，享受一场欢乐的闹剧。所以，亲爱的朋友们，当你在愚人节遇到一个看似荒谬的消息时，不妨停下来想一想，这可能是某个创意大师的杰作，或者只是另一个愚人的玩笑。无论如何，记得保持幽默感，因为生活本身就是一场滑稽的戏剧。大家好，我是来自6度世界的6博士。今天我们一起探讨了美国历史上几个有趣的创新，第一台火车独立号，第一个冰箱，以及第一个滑稽节日愚人节。这些事件不仅影响了人们的生活方式，也为我们的日常生活增添了不少幽默与趣味。总的来说，独立号像一只追猫的火车，虽然速度不及猫咪，但却开启了美国的交通革命。而冰箱则是家庭的冷笑主角，它让我们的食物不再腐烂，反而成为社交聚会的中心。至于愚人节，则是一场全民的创意闹剧，让我们在笑声中反思生活的无厘头。深入分析这些事件，火车的出现象征着无限可能的开始，让城市之间的距离变得不再遥远。冰箱的普及则改变了人们的饮食习惯和家庭文化，成为家庭聚会的核心。而愚人节的恶作剧则教会我们在生活中保持幽默感，哪怕面对荒谬的资讯，也要学会一笑置之。那么，亲爱的观众们，你们对于这些创新有什么样的看法呢？你是否也曾经在愚人节中被愚弄，或者你有过哪些有趣的追猫经历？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故事和想法，期待听到你们的精彩回应。谢谢大家收看6度穿越系列节目，这个节目由媒体专业人士、科学家、工程技术人员编纂、设计、制作。但是，这些内容并非用于做出决策或法律裁定的基础。欢迎在节目留言区发表您的见解，纠正节目可能存在的错误。谢谢大家收看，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给我们节目点赞。Rise and fall, traitors leave, now are gone. Darkness roar, still and might, wonders sweat, endless night, stumble and surge, shadows blend, rise of empires no end. Dragons well, blood and steel, screams unheard, prophets real, immortals cold, fortunes made. Workers'
the sea. Curse war, silent fight, cradles burn, black at night. Noodles fall, the ugly, Urka's fate in the shade. Curse war, silent fight, cradles burn, black at night. To the spawn, the ugly, economic power ruthlessly. Contract signed, betrayals deep, backroom deals, arms asleep, and popsicle breeds insatiable crime. In this metal wasteland, dreams die. Contract signed, betrayals deep, backroom deals, vulture sleep, and popsicle breeds insatiable crime. In this metal wasteland, trees die. Eyes and seas, ancient law, future built.